안녕하세요，我是鼻子 des。你是一个会打呼的人吗？如果你不知道，那你应该是个单身的人。如果你知道，8成是因为你的另一半曾经录下你打呼的影片。你是哪一个呢？基本上年纪越大，我没有遇过不打呼的。打呼可能跟睡姿、肥胖、驼背有关。打呼的原因一般跟入睡后肌肉张力下降，进而影响到周遭的一些组织，例如软腭、舌根、鼻中隔、下皮甲等构造造成的呼吸的阻塞有关。软腭与舌根位于呼吸道的前方，当我们躺下之后，加上睡着，肌肉力量变弱，软腭与舌根将会往后倾，进而压迫到我们的呼吸道，这就是睡眠呼吸中止或者是打呼的由来。要解决打呼的问题，就要先了解打呼的成因。第一个，睡姿。仰卧睡觉时，重力对于喉咙的影响使气道变窄，打呼通常也是最频繁、最响亮的。所以市面上有的止鼾枕就是让你用侧睡的方式入眠。第二点，疾病，长期吸烟造成呼吸道变小变窄。第三，肥胖，肥胖导致呼吸道内脂肪堆积，造成呼吸道狭窄而打呼，打呼的声音也会特别大。所以减肥肯定有用，减肥对很多事情都有用，也有助于交到男女朋友。第四，颈围较粗，鼻咽构造不同，有些人的颈围较粗，鼻腔、口腔的结构天生就比较狭窄。亚洲人的脸较为扁平，下颚会内收，呼吸道也会比较窄。如果你要问我可不可以利用整形来调整，那我们有一种类似正颚手术的方式，只是我们会把呼吸道拓宽，正颚有时候是把它往后推，但是如果是睡眠呼吸中止，我们会把它往前移动。那舌头也可以利用手术把它往前移。你说像七爷那样？舌头它是这样，肌肉是这样粘过来，所有舌头肌肉粘在下颚的内侧，骨头它掉一块出来，然后把骨头往前拉，然后卡在这里，舌头就会被往前拉。它不是像七爷八爷拉这边，会影响拉筋吗？不会，应该是不会。第五，鼻塞、鼻炎，大部分是由感冒、流感、过敏或是空气中的刺激物所引起的。通常有以上症状就习惯用嘴呼吸。之前我们有一集短片告诉大家，用嘴呼吸甚至会引起脸型变形，不好看，大家可以回去重看。而且用嘴巴呼吸比用喉咙呼吸来得更容易打呼，这个真的一定要改掉。第六，性别因素，男性打呼较女性更为常见，打呼人数为女性的2到8倍，所以不打呼的爸爸跟阿公才是少数。如何知道自己会打呼呢？有3个判断指标：第一，很快入睡；第二，容易在睡眠中惊醒；第三，白天昏昏欲睡或者是有倦怠感，永远都睡不饱。所以大部分有打呼的人都在浅层睡眠，不容易得到良好的睡眠品质。这就是我老婆，其实我也是。如何改善打呼，让另外一半不要再分床睡？在讲这之前，我再提醒一下，是不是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？订阅下去，你怎么可能不变美？回到怎么改善打呼，除了刚刚讲到的减重，一，戒烟戒酒，抽烟会引起上呼吸道病变，喝酒会抑制惊醒反应，使睡眠呼吸中止时间变长。2，避免使用安眠药、镇静剂、抗组织胺等药物，这些药物会降低呼吸道肌肉张力，同时减弱大脑回馈机制，加重睡眠呼吸中止的症状。3，不喝冰的含糖饮料，糖分会增加热量，造成肥胖，同时冰品会刺激副交感神经，造成鼻黏膜肿胀，增加打呼的几率。最后一个，睡前多做深呼吸，平静我们的交感神经。市面上有五花八门、琳琅满目的打呼神器、止鼾器，像是止鼾喷雾、止鼾口内装置、止鼾夹鼻器、护颈枕、止鼾枕、助眠止鼾戒指、头戴式止鼾带、智能止鼾贴片。这些产品都非专业的医疗器材，而是透过物理的方式来改善打呼，帮助睡眠。这些产品可能用上去都不太舒服，但是我个人呢，最在意的就是睡觉能不能舒服。如果有效，当然很好；如果严重到家庭失和，可以建议到医院的睡眠呼吸中止中心进行更积极的医疗协助。如果你同时有鼻中隔弯曲与变美的需求，欢迎来找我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我是鼻子医生张简，我们下次见。